是陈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春云妈妈。这些全部都是我买的。他买的快递，咱们拆开看一看吧。几个快递啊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个快递，一起开箱。来吧。他每天买一些小东西。他会买一些火器印章啦、固卡，还有贴纸这个东西。怎么还有双面胶呢？这是什么胶带？这个是我就是做那个什么？是什么？就是这个是刮刀。嗯？就是咱你哥给我买的那个什么叫什么？蜡笔。对，蜡笔。啊，做的那个蜡画是吧？对。哇，还有工具耶。这个好看吗？啊，陈宇买的贴纸。这些贴纸我怎么感觉你有哎？没有，就知道我看过的，有的我就不买了。我那个手那个什么，做手账的本还没有到呢。我想单独自己买点那个手账贴纸。大家有什么好的贴纸吗？就是比较个性的。你看阿姨这个头型，我就喜欢个性与众不同的。而且我买那个手账本是一个绿色的。我发现他们哎，怎么买了两个耶？这个是卓大王家的，我没有的这个。哦，卓大王，等会儿，买错了，我放了两个这个，应该还有个新年版的。那怎么办呀？就这样子吧。就那样吧。哎，怎么又给了一个这个胶带呀？这个胶带就是曾经就是这个后边拼墙涂料的时候他会用，封接线。这啊，买了这个白色的卡纸是吧？然后他送的。啊，买那个胶送的吗？哇，陈宇，你要跟妈妈说咱们才有这个东西。看这个好看吗？蜡粒儿。这个蜡粒是一个什么颜色的呀？它里边是紫色、黄色、蓝色，还有那个梅色、玫红色。好看吗？其实我也买了好多，有的快递都没到。还有火器印章的那些印章，就是3D。立体版的都没有发货呢。然后我又买了一个勺子，我看看你这个小勺子，我拍这个吧。你看它这个勺子呢，它这个呢就是看很大。哦，它这个比较深是吧？它就是长细的。哦，它这个比较这个里边比较深。对，这样子就不太溢出来了。啊，不能光涂好看是吧？对。你怎么又买火漆蜡粒了？我买了两个，这个是一个那个可以就是刷漆。他是买的这个啊，还没开封呢。我想说的是我买了一些透明的，好像快递要到了，到了我就给大家做。我买的火漆印章更多，就是火漆蜡粒更多。对，就是希望它快点到。然后呢，就是我看别人有玩那个果冻的，还有什么玩果冻透明的那种。我买了点那个白色的，给那我买了点透明的，还有人家那个就是那个颜色特别好看。哦，就外边是那个，就外边是白的，然后它里面会有一个那个彩色的那个。哦，反正就类似那种的。对。大家有什么好的？还有那个银色的，你说那个火漆蜡粒特别贵，大家可以分享给我们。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了。我发现买的胶带特别多。我觉得陈宇买的今天买的这个东西最实用的，我觉得这个比较有深度，挺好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开箱就到这里吧。下视频见，拜拜。拜拜。